这个是香茅鸡肉，如果不会的人可以跟我一起学哦。鱼露2汤匙，味素1汤匙，糖1汤匙，黑胡椒半匙，姜黄半匙，盐巴少许，辣椒酱1大匙，搅拌哦。鸡肉1只，给它连上去，搅拌均匀。香茅、辣椒、蒜头、红葱头，搅拌均匀，让它入味大概20分钟，再来煮。留一半的香料，等一下拿去爆香。油3大匙，爆香。鸡肉倒进去，200cc 的水加进去，中小火煮20分钟。时间到咯，现在你可以试试看，调自己要的口味哦。哇，好香哦！好了，关火。完美！我有准备白饭，请大家一起吃哦。这个很下饭，大家有空煮来试看看，很好吃。香茅很香，好好吃的啦！那香茅鸡肉到这里，祝大家成功！